哎，你好，那个我想问一下，最近的地铁站怎么走啊？地铁吗？啊，地铁，你坐126，两三站左右就下车，往中央走道走就基本到了。啊，因为我要去那边接一个朋友，然后我想问问你们，这几个色号哪个好看？这不都是红色的吗？啊？小哥哥，你累不累啊？不累啊。哎，奇怪，你在我心里都跑了一天了，你还不累哦？套路我啊！想来找你问路的，是去你心里的路。马街路吗？很厉害哦。那你知道我和唐僧有什么区别吗？什么区别？唐僧取经，我娶你哦，我娶你哦。明人不说暗话。娶你哦！我信你个鬼！那你知道你跟沙僧什么区别吗？什么区别啊？他是沙僧，你是沙雕。阿才。First, let me take a selfie.小哥哥，你有没有看过抖音？我有看抖音啊。那你对说眼睛大的男生会花心，你有什么看法吗？我觉得这个成立的，因为我的眼睛比较小。为什么呢？因为我的眼睛小的只能装瞎你。可以。满分10分的话，你会给我打多少分？满分10分，12分了。差两分被你吓出来了。哎呦，小哥哥，你是不是夹娃娃特别厉害啊？这不啊。那你是怎么夹入我的心呢？爱就像蓝天白云，晴空万里。这是什么梗？你是哪里人啊？我山东人。不是吧，你是我的心上人呀、啊、嗨，小哥哥，我看你长得挺帅的，可以加你一个微信吗？确认过眼神，我遇上对的人。好啊，你加我还是我加你？我扫你二维码吧。好。姐姐跟你开玩笑的，姐姐跟你开玩笑的，开玩笑的，小奶狗。What? 小哥哥，你有时间吗？有啊。那我刚和朋友玩大冒险输了，然后需要接受惩罚，可以对你说句话吗？行，就我喜欢你。不是，啊，你们女生现在玩大冒险这么嗨吗？可是我选的是真心话。Hello， 小哥哥。Hello。你在干嘛呀？玩手机啊。玩手机啊？那你能不能陪我玩一个游戏？玩什么？玩快问快答的游戏，就反应快一点就行了。可以啊。行，听好了。3、2、1，老婆、姐姐、妈妈，哪个跟你没有血缘关系？老婆。哎。老婆，今天累不累？啊，不累啊。不累吗？在我心里跑一天了，还不累。老婆。哎。老婆，今天累不累？啊，不累啊。不累吗？在我心里跑一天了，还不累。有个问题吗？就是鱼香肉丝里面没有。鱼香肉丝里面没有。没有什么？没有。没有什么？没有。鱼香肉丝里面没有马铃薯。没有鱼呀。然后麻婆豆腐里面没有什么？
麻婆豆腐，麻婆豆腐，麻婆豆腐豆腐里面没有。没有什么？没有麻婆。没有麻婆。对呀、啊，然后你只要说麻婆两个字就行了。然后老婆饼里面没有什么？老婆。哎，在这儿呢。哎呀。伤害了我，还给笑。这个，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可以啊。你喜欢吃水果吗？不喜欢。咋了？卖水果的。不是，那我喜欢。你知道我喜欢吃什么水果吗？苹果。不是。梨。也不是。那你喜欢吃啥呀？我喜欢你这个开心果啊。那你喜欢吃啥呀？我喜欢你这个开心果啊。我身旁是你是我的专属天使，为我。你傻、啊，我又不是开心果，你才是、啊。我的妈呀！我身旁你才是为我能独占。嗨了小哥哥，看到你我发现我有了一种超能力。是吗？嗯，你知道是什么超能力吗？不知道。超级喜欢你。想真的会不会是我被鬼迷心窍了，敷衍了太多，我怎么不能我今天早上还看到你要你亲口说，别只剩沉默。或许你早就回答了我，你想真的想的不可。Hello， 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你想养宠物吗？不喜欢。不是很喜欢。为什么？我喜欢养宠物哎。你猜我想养什么？不对，不对。Hello。我想养你。因为养功能自负、小哥哥现在到饭点了，你饿吗？你退半步的动作认真的吗？干嘛？你谁啊？你现在去吃饭吗？吃啊，怎么？那跟我一起去吃全家桶吧。吃什么全家桶？为什么？因为这样我们就是一家人了呀。你要做我女儿吗？什么鬼？妈妈手机没电了，我能打个电话吗？手机亮了，手机亮了。手机没电了。接你电话。两个人相互回应，光芒胜过夜晚繁星。小哥，小哥，我可以给你变个魔术吗？可以啊。那你看好了哦，变。什么东西？我把你变笨蛋啦！你瞎哦，人家是你女朋友都没有认出来，笨蛋哦。你猜瞎我还没有女朋友。不好意思，借过我瞎，我瞎。我们俩玩个游戏可以吗？可以。游戏规则就是我说几句话，然后你在一秒钟之内说出我那句话的第一个字，可以吗？懂了吧？天涯明月刀，除了张五，要不要做我男朋友？我说一句话，你找出那句话里面重复的一个字，行吗？行。你是不是喜欢我？是。我就觉得你喜欢我。哎，我们分手吧。为什么要在一起？拿你没办法。那我们现在在一起好不好？那我们先分手吧。那我们先分手吧。嘿，小哥哥。什么了？你在附近有看到一匹马吗？我的马丢了。什么马？不是这个马吧？你写工强密啊，写啊，密啊，微微批。不是啊，那不会是我的微信号码吗？那不会是我的微信号码吗？不是，不是，不是。那是什么？是、啊、你的，嗯嘛、啊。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安静的睡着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迷人的微笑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Have a good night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扬起了嘴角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感觉都美好 Hello 帅哥我可以问你个问题吗可以啊你属什么的呀属狗的不对属属于我的属于我的你是狗吗你是狗吗你是狗吗不不不讨厌